想到啊，接下来的画面着实辣眼睛，铁柱直接从里面钻出来，这一下可把游客恶心坏了。接下来，铁柱直接绑了动物园园长，想逼问出白蝙蝠的下落。他先用刀叉使劲磨盘子，发出刺耳的叽叽声。园长被这声音刺激的差点没憋住，为了不洗裤子，他只好说出真相。园长为了吸引客流量，他到处在打听白蝙蝠的下落，但却并不知道白蝙蝠在哪里。在接下来的调查中，铁柱不幸中标，这些让人产生幻觉的毒箭接二连三的射中他。这波操作相当 S 啊！铁柱十分敬业，嘴我不用你负责，来吧。晚上潜入邻村部落，躲在树丛中。同行的小白很担心他们会被发现，铁柱却告诉他，我们伪装得很强悍，我伪装得很简单，强悍坦然。然后他们俩就被抓了。你绝对没见过非洲部落酋长向人打招呼的方式，这满口大白牙真招人稀罕。面对陌生的闯入者，酋长说铁柱只能